看到没有，兄弟们？这就是典型的活化塞有螺纹的那一节断在里面了。一般的车型断成这个样子是可以拆出来的，但是这一台车它不一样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它断的第二节，我们可以对比一下这个新的活化塞，还有大概2公分的这个丝纹还留在这个缸盖上面。这种福特2.0的发动机，第2缸和第3缸这个活化塞是经常容易断在里面，也是经常会出现那种扭不出来的一个情况。在很多修理店根本就不敢拆，他们拆到哪一个扭不动，他们就不动手了，只更换那其他可以拆下来的三支。今天这一台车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，他在那个什么府那个店里面换活化塞，他只给他更换了3支，他发现这个第3个的拧不动，他就不拧了。他说我不敢拧，拧断了等下要把发动机拆下来。所以那个车主听到这个话以后，他就直接走了，然后还是付了4支的钱。兄弟们，你们觉得他们修理厂这样的做法是不是对的？这个兄弟是从抖音上面找到我的，到了我这里来了以后，第3缸我看都没有看，直接拿这个把手一拧，马上就断了，断的是这一节。然后我们就想了一个办法，把一个内六阀扎在这个里面，然后来拧下面的这一节，结果没想到上面的这个没有丝纹的这一节也断在里面了。那么出现这种情况以后，我们就继续往里面扎了一个内六阀，结果工具都已经断在里面了，实在是没有任何办法，这个丝纹咬得太紧了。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我是用的什么方法把它弄出来的。这种解决的方案其实非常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个断掉的这个工具直接往这个缸套里面去扎，扎进去以后，我们就会发现它这边有一个通道了，也就是说它是一个空的了。这时候我们就拿大一点的钻法把这个孔把它钻大一点。我们在钻的时候，这个技术是非常到位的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正好是钻在这个活化塞的这个丝纹的中间，它没有破坏这个缸盖上面的这些丝纹，所以我们就不需要去进行一个下套了。现在我们只需要把那些铝丝全部弄出来，然后把它重新装好这个活化塞就可以了。很多兄弟都会关心，我们把这些铝丝、铁丝钻进去以后，我们怎么弄出来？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吸尘器稍微改进一下，把这个接头这边接一根比较小的硬管。然后我们直接伸到这个缸套里面去，就可以把那些掉进去的那些铝丝和铁丝直接吸出来了。来，现在我们来试一下，我们看这根管。现在我们已经全部处理完了，我们用内窥镜来看一下，看这个丝扣，兄弟们，有一点点没关系啊，这是我们在取那个异物的时候伤了一点点丝，没有关系的。现在我们把这个镜头伸进去看，看到没有，兄弟们，里面很干净了啊，没有任何的铁丝了。现在已经达到了我们可以装活化塞的一个标准了。新的这一只活化塞早在2年前就应该去更换了，现在我们就把它装到第3缸，把它放进去，然后见证奇迹的时候，就是我们把它拧紧，这个事情我们就处理完了。看到没有，很轻松啊，兄弟们，拧上了，拧到底以后，我们用扳手把它打紧，这个问题我们就处理完成了。现在我们用手拧到底啊，拧到底了。然后我们首先拿这个弯杆稍微打一点力。看到没有，兄弟们，非常的完美，可以了啊，扭到这个程度就行了。